邓紫棋演唱合作李玟金曲，一度哭到唱不下去。邓紫棋之前在中国青岛开唱，她演唱和已故天后 Coco 李玟出道30周年的合作曲，忍不住哽咽了。其实我今天在唱，我在后台决定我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今天如果唱这首歌肯定会忍不住，因为我在后台决定要唱这首歌的时候我也哭了。但是我挣扎了一下，到底是不是真的唱。那怎么全是我的眼影呢？不是防水的吗？等一下啊，先让我，哎呀，怎么鼻涕都出来了？没事。